其实你有点时空错置的感觉。2019年，当时的民进党就说，最终将拿掉身份证影本条文，将改以附带决议的方式，要求中选会尽快实施电子联署机制，设立防止死人联署伪造的配套。2019年。民进党站出来的时候是这样说的，2021年换民众党站出来还是这样说，那感觉起来就是说，这公投要你好过的时候你就好过，然后要你不要过的时候，我再修个法让他不要过。好，我们谢谢宝珍。好，然后接下来我要请教一下汉庭呢，就是说2019年你这样讲了，然后2021的时候开始你让大家，你也知道说大家对各自会有疑虑，会造成联署的意愿不高。可是你现在看起来你是想要朝这样的方面来做，而且刚刚也提到，包括了苏巧慧的角色，他的爸爸就是苏贞昌，其实跟这次的公投大家认为是很有关系的。尽管很多研判说他搞不好8月公投之后他不会下台，那人家也在讲说，那苏巧慧会不会就是，那你爸爸不要明年再受苦啦，明年如果公投再来一次还挡得住吗？我要再点出其中一个人，洪申翰。这次的早教公投，早教男孩这个出来跟大家沟通的，但是他在里面他也说希望公投不要这么容易的过。虽然他们是这边讲的是说不要这样腐烂，可是刚刚也提出来啊，就是说你只要动员少数人就可以让公投不成案。我们这边把它列出来，你看哦，反空污公投2018年的不合格数有18万份，反深澳公投不合格数17万份，将近18万，反核实17万，接近18万，这个婚姻一男一女不合格数11万。反校园同志教育11万，反同婚民法11万，冬奥证明8万6，挺同婚入民法4万2，挺校园同志教育4万6。反而最模范生合格的以核养绿不合格数也有3万6，这边公投案全部都不会过啊。他现在就是2个手法嘛，一个让你有疑虑不敢去联署，第二个我可以找其他人，就是说我弄一些假资料，反正你也查不到我，超过3万份，这个公投就会花给啊。实际上，他现在联署这个法案当然不会是针对现在已经8月要通过，它是针对未来的之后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，民进党处心积虑的要增加公投的门槛。好，那我们新闻当中，2019年就是说要修这个法，希望在公投联署的时候要贴身份证这件事情，在2019年，民进党也一度要这么修法过，后来呢是。民进党的前副总统吕秀莲自己都看不下去，民进党早期的真民主的那些真正的所谓民主斗士，就像吕秀莲的，然后或者像施明德，有一些真正内心觉得说民进党现在已经变了，觉得在蔡英文的统治之下已经变了的这一些人呢，2019年有站出来痛批这么做是不对的，这是把公投法修恶，而且呢修得越来越难以公投。所以2019年当时包含像黄世修，然后还有毛哥都有在立法院门口静坐绝食，就是抗议公投法修恶。那后来吕副总统也有到现场声援。好，我本来那天也要去的，但我在议会开会。好，所以这段我记得特别。难怪你这印象这么深刻。印象特别深刻。好，那大家当然都知道，如果大家有去签过联署书的话，现在呢，我们只要填上姓名，然后身份证，然后住址，对吧？那通常呢，可能是在外面的摆摊，或者你可能要到某某议员的服务处，或到哪边专门的填写，然后寄送。那如果是在外面摆摊的话，你还要再附上个身份证影印，这就是增加门槛的一件事情。很多人可能就懒了嘛，还有我还要把身份证干嘛？要拿去便利商店要先印完，然后再拿到这边再拿胶水来贴，好麻烦。又不是每一个人马上都能够有一个小型的影印机台，这也是在增加想要联署人的困难度。好，那你这干嘛呢？这难道是帮着人家要来这个要个资吗？对吧？因为看看苏巧慧怎么说。苏巧慧说，这是为了要避免发生联署人的个资遭冒用，鬼扯嘛。那你担心个资遭冒用，你还说要附身份证，那不就更加会遭冒用吗？对吧？所以讲的话完全没有任何的逻辑，没有任何的道理，它的实际上就是打压公投，防止人民来干公投。好，所以如果依照他现在所提出来新的这个标准，只要有3万份的资料被判定为假资料，那么这一份公投就无效。我们看到过去就是无论是冬奥证明啦，就比较偏向民进党的，冬奥证明啦、同婚入民法啦，然后还有校园同志教育啊，不合格数都超过3万了。所以如果依照
现在苏巧慧所提出来的这个版本，就不仅2018年说蓝的公投都没有，绿的自己的公投也都不会有任何一个通过。把这个鸟笼再加回去的。它不仅是鸟笼公投了，根本是变成坟墓公投了，就任何的公投案件完全都不可能通过。那实际上我们清楚的知道，作为公投的发起人或者是团队，没有任何的能力能够去审查你填的是不是假资料，对吧？你今天填说你叫王大明，然后隔天你又来，或者1个礼拜之后你又来填王小明，我哪记得谁是谁？我怎么知道你的名字到底是叫王大明，还是叫谁，还是叫苏巧慧，对吧？那苏巧慧你本人到我面前来填啊，你叫苏贞昌，那我可能也会觉得，好像也挺像的呀。就我苏贞昌没有头发，对啊，就是大家分不出来嘛。那你只要恶意的，而且很多时候这不是说现场一个人去填写，在收联署书的时候，更多状况呢是可能有人呢，我收集到了50份，收集到了100份，然后就交给公投团体了。好，那么这50份100份，那我就随便的掺水造假个好几份过去，这一点都不困难。好，所以就像在过去一样，2018年当时这些公投案件成功了，那么国民党的就大概有10多万件都是属于被判定失效的。那当时民进党就讲啊，就说哎呀，这些都是这个死人的公投啊，所以要判定这3个公投不合格。所以民进党千方百计的要打压公投，就不是第一次了。那为什么现在提出呢？我觉得充分显示了，第一个当然是不尊重民主啦，藐视民主之外啊，表示他们对于未来的执政是有把握的。就如果未来是蓝营在执政的话，那么公投一样应该是成为民进党攻击国民党的良好的利器跟工具。但是民进党没有，民进党巴不得就是赶快把公投这个东西彻底废掉，表示什么？表示他觉得未来还是我执政啊。大家不要把民进党口口声声当时把公投喊得高大上，哎呀，这就是直接民主啊，人权的展现啊，了不起啊，厉害啊！但是现在为什么呢？那都是为了当时要打击马英九，都是当时为了要打击国民党，所以说国民党的所有的公投的版本都叫做恶法。那民进党现在上台之后呢？你们再用国民党要用这个武器来攻击我，当然我就要把它给废掉。所以苏巧慧以及这些人现在推出这样的一个法案，其实他们对于未来民进党的执政是很有信心的，就觉得说，你看未来我执政，这个武器就是废掉，对吧？因为如果未来是国民党执政，那他们可能还是要用这个武器继续来发动各种公投案，来让国民党疲于奔命啊。所以在这里面，我看到是充分的，不仅是霸道之外，还有嚣张跟傲慢，就他们觉得自己未来一定会执政，那就走着瞧吧。因为不晓得他修这个法是什么时候生效，搞不好明年生效，他明年就还有执政个2、3年，就用得到了。他就是不想要有任何的公投机会，因为彻底发现公投是打击执政党非常好用的工具。所以民进党口口声声就是大家要知道，民进党讲的什么人权啦、民主啦、自由啦，那全部都是鬼扯淡。民进党想的就是只有争权夺利。立刻订阅中天电视，支持监督的力量在中天。中天新闻不会消失，只会更强大。